时隔7年，美军 B-2轰炸机再次投入实战，轰炸也门胡塞武装。哈马斯现任领导人身亡，乌克兰成为北约第33或者第34个成员国。泽连斯基公布胜利计划，俄罗斯土块坑惨了自己人，美军展示激光炮车专打无人机。10月16号，美国军方对也门境内的胡塞武装进行了一次大规模的军事打击，目标是5个地下武器储存设施。这些设施被胡塞武装用于存放攻击红海和亚丁湾的美国及民用船只的先进常规武器。美国防长奥斯汀表示，这次行动展示了美国有能力精确打击对手的设施，无论他们藏得有多么深，或者加固的有多么坚固。自从去年10月哈马斯对以色列发动袭击以来，胡塞武装开始频繁地袭击红海上的商船，声称这是对以色列在加沙地带战争的回应。尽管如此，胡塞武装的袭击有时也针对与以色列无关的船只。为了应对这一威胁，美国2023年12月发起了繁荣守护者行动，旨在通过保护通过红海的船只，但大多数公司是选择了绕道而行。美国军方一直在讨论其在该地区的任务目标，以及在伊朗不断补充胡塞武装库存的情况下，应该在多大程度上削弱胡塞武装发动此类袭击的能力。奥斯登表示，他是根据拜登总统的指示授权这次打击的，目的是进一步削弱胡塞武装能力，并保护美国军队和人员在这一关键水道的安全。美国中央司令部在声明中表示，这次空袭摧毁了装满各种先进常规武器的掩体，这些武器曾被用来攻击美国军舰和民用船只，目前没有报告人员伤亡。这次行动是7年来美国首次单独使用 B-2隐身轰炸机对胡塞武装进行打击，也是 B-2首次进入也门。这次打击的时机呢非常关键，正值以色列和伊朗之间的紧张关系达到了新的高点，全世界都在等待以色列可能对伊朗进行的直接打击。美国通过这次行动展示了其有能力用常规武器摧毁极其坚固的地点，并能够在必要时使用它们。这次行动不仅是削弱胡塞武装的远程打击能力，也是对伊朗的间接警告。在现代战争中，隐身技术和精确打击力量是空军力量的2大核心。B-2的设计核心呢，在于其隐身技术，通过降低敌方电子探测设备的捕捉概率，使其在战场上如同幽灵般难以捉摸。其非意识布局和低辐射涂层让 B-2在雷达监控中几乎隐身。此外呢 ，B-2装备了强力引擎，最大速度可达 0.95 马赫，具备了长时间任务需要的强大动力。载弹能力方面 ，B-2可以携带多种常规武器和精确制导弹药，包括核武器，能够对敌方关键目标进行高效打击。B-2还拥有先进的电子干扰设备，能有效地扰乱敌方雷达和通信系统。同时，它配备了尖端的传感器和侦察器具，能够迅速捕获敌军目标的关键数据。尽管美国并没有说明本次袭击中使用了哪种武器，不过从打击效果来看呢 ，B-2可能是用了 GBU-57巨型钻地弹，这是美军中唯一能够携带这种重达 13.6 吨的炸弹，能够钻入地下60米深并摧毁目标。此外 ，B-2也可能是用了 BLU-109 炸弹。这是一种能够穿透型的 GDAM 炸弹，具有加厚硬化金属外壳，能够穿透约2公尺的钢筋混凝土。美军现役的轰炸机中 ，B-2幽灵是世界上唯一的隐身战略轰炸机，具有超强的隐身能力和远程打击能力，但是其使用和维护成本是十分高昂的，每飞行1个小时就需要47个小时来重新维护。美军每年在该方面的花费就高达10亿。有观众可能就有疑问呢，为什么美军在轰炸胡塞武装时选择了使用 B-2轰炸机，而并非其他更廉价的飞机？大兵认为可能是基于以下几个原因。首先呢 ，B-2轰炸机是美军现役战机中唯一有能力打击地下加固设施的一种，其隐身性能使其能够在不被发现的情况下深入敌方领土进行精确打击。这种隐身性能对于打击地下武器储存设备等高价值目标是尤为重要。
其次，时隔7年再次使用 B-2轰炸机，也是为了展示美军的全球打击能力，以及在必要时随时随地的对目标采取行动的能力。这种展示力量的行为，可以对潜在的敌对国家或组织形成战略威慑。美军使用 B-2是对胡塞武装的支持者伊朗的一种警告，表明美国有能力打击其盟友，从而在政治上施加压力。最后，虽然 B-2轰炸机的单次使用成本较高，但从整体来看，隐身性和精确打击能力可以减少无谓的损失和误伤，从而在战略上可能是更经济的选择。最近，伊朗和俄罗斯交流频繁，其可能从俄罗斯手中获取了先进的防空导弹，派遣 B-52等非隐身轰炸机是有一定风险的。当然，以上仅为大兵的个人猜测，大家有什么想法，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讨论。以色列军队在加沙地带的一次行动中，意外击毙了哈马斯的最高领导人叶海亚·辛瓦尔。辛瓦尔是去年导致以色列哈马斯战争爆发的关键人物，他的死亡对哈马斯来说是一个重大打击。以色列军方通过 DNA 检测确定了辛瓦尔的死亡。辛瓦尔一直是以色列的头号通缉犯，他的死亡标志着以色列在追捕激进组织领导人方面取得了重要进展。以色列外交部长卡茨描述其为军队的军事和道德成就，并且认为这可能会为释放人质创造机会。以色列国防部长加兰特呼吁哈马斯战士投降，释放人质。辛瓦尔的死亡是发生在一次战斗中，而不是预先计划的空袭。以色列安全官员表示，他似乎是在一场战斗中丧生的。辛瓦尔曾经在1980年代末到2011年被以色列监禁，并在此期间接受了脑癌治疗。他的死亡消息传出后，以色列全国欢呼，一些加沙的巴勒斯坦人对此也表示高兴。辛瓦尔的死亡被视为哈马斯的重大损失，该组织在加沙的势力受到了重创。分析机构认为，辛瓦尔的死亡可能会对哈马斯的领导层产生影响，但不太可能改变该组织的极端主义立场。哈马斯可能会继续利用其扣押的人质来迫使以色列停火，以便进行重建。辛瓦尔的副手哈利勒·哈亚可能会在过渡期间接管哈马斯的政治事务。他与辛瓦尔一样，与伊朗关系密切，而且不太可能缓和立场。目前呢，穆罕默德·辛瓦尔是最有可能取代叶海亚·辛瓦尔的人选，但是他可能会与其他指挥官共同分担军事职责。哈马斯不太可能立刻在加沙公开任命新的政治首脑，因为该组织在加沙地带承受着巨大压力。穆罕默德·辛瓦尔拥有丰富的军事经验，如果他能够控制人质并重建哈马斯，这些经验将非常有价值。尽管辛瓦尔的去世和新指挥官的过渡对哈马斯的指挥和控制结构影响有限，但以色列在加沙地带的行动已经极大程度地削弱了哈马斯的部队，这意味着就算换了新的指挥官，也难以改变哈马斯目前的情况。不过，随着辛瓦尔的死亡，加沙的人质协议可能会迅速达成，为该地区带来了一线希望。10月17号，北约秘书长吕特在布鲁塞尔的北约总部表示，乌克兰未来将以第33或者第34个成员国身份加入北约，但他并未透露具体时间。吕特强调，目前看来，乌克兰将会成为第33个成员国，也许会有其他人超越他们，但乌克兰将会成为北约成员国，这是我们在华盛顿决定的，所以现在的问题是关于时间顺序。同一天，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向议会提出了一项旨在加强国家地位并结束与俄罗斯战争的胜利计划。该计划包含了5个要点和3个保密附件。泽连斯基希望借此在明年结束战争。泽连斯基的胜利计划具体包括：1. 邀请乌克兰加入北约军事联盟；2. 乌克兰加强对俄罗斯军队的防御，包括获得盟国的许可，在俄罗斯领土使用长程武器进行打击，以及允许乌克兰继续在俄罗斯领土上采取军事行动，以避免俄罗斯在乌克兰领土建立缓冲区。3. 透过在乌克兰领土上部署的非核战略威慑计划来遏制俄罗斯。4. 美国和欧盟共同保护乌克兰的重要自然资源，并一起分享经济潜力。5. 战后以乌克兰士兵驻扎在欧洲各地，减轻部分美军的压力。虽然计划受到了一些批评，认为其过于雄心勃勃了，但泽连斯基强调，这取决于盟友的决定和乌克兰的外交成功。泽连斯基在议会上批评了支持俄罗斯的伊朗和朝鲜，并将他们描述为犯罪分子联盟，并且表示俄罗斯总统普京已经疯了，
他强调，乌克兰在战场上、国际关系、经济、信息领域和人心上都在和俄罗斯交战。尽管乌克兰国内士气因战争的持续而逐渐下降，泽连斯基的计划并未显示出任何妥协的迹象。相反，他坚持通过加强军事力量，迫使俄罗斯进行谈判，不放弃乌克兰领土。泽连斯基的计划需要盟友们的支持，尤其是下一任美国总统的批准。北约新任秘书长将泽连斯基的计划描述为来自基辅的强烈信号，但他同时表示需要更好地理解计划中的许多问题。克里姆林宫发言人则驳斥了泽连斯基的和平计划，认为乌克兰需要认识到其政策的徒劳无功。泽连斯基的胜利计划不仅是乌克兰争取国际支持的行动，也是对俄罗斯的明确挑战。随着国际社会对乌的支持逐渐增强，乌克兰的未来地位和战争走向将成为国际关注的焦点。据俄罗斯消息人士透露，库尔斯克前线附近的军车司机们在夜间道路上突然出现的混凝土龙牙障碍物而遭遇了不幸。这些军用司机为了躲避 FPV 无人机的攻击，不得已高速行驶在这些道路上。无人机会追踪往返前线的车辆，因此士兵们常常以90英里每小时的速度疾驰。然而这次呢，他们却突然在路上遇到了一排混凝土块。相关频道报道称，在短短24小时内就有40人在与龙牙相关的事故中丧生，受伤人数也相同。在第二次世界大战期间，这些金字塔形状的障碍物被广泛用作反坦克障碍，它们由坚固的混凝土制成，通常高度在3到4英尺之间。在大西洋防线和齐格弗里德防线前，德军部署了大量这样的障碍物，其中有一些至今仍然可见，还有由钢梁制成的捷克刺猬。在当前的俄乌战争中，这些障碍物被广泛用于野战防御和设置路障。一排龙牙足以阻止任何车辆，包括坦克。据推测，这些龙牙可能是俄罗斯军队在防线后方设置的额外防线，但是由于缺乏通知，其他单位并不知情。更令人担忧的是，这些障碍物周围没有任何的警告标志，这似乎表明他们是故意设置的。俄罗斯军事博主格里科夫说，在短短几天内，这些该死的龙牙造成的伤害，包括无法挽回的损失，比敌方无人机造成的伤亡还要多。如果不是俄罗斯人设置的这些障碍，那么最有可能的嫌疑人将是俄罗斯境内的亲乌游击队员。但他们往往人数较少，在俄罗斯军队在场的情况下，运输和放置大型混凝土障碍物的行动似乎是不太可能。值得一提的是，一段视频显示着一架巴巴亚嘎无人机携带着一个混凝土金字塔，虽然它确实会在夜间飞行，但是在俄罗斯防线后方执行任务，他们的运载能力是根本不足以拖动混凝土块的。即使是最小的混凝土龙牙也重约150公斤，而该无人机的运载能力仅为15至20公斤。所以这段视频呢，应该是伪造的，或者其运送的龙牙并非混凝土制造。而乌克兰确实是有更大的无人机，例如英国提供的猫垒 T150，它最多可以携带68公斤的重量，还有马洛伊 T400，其有180公斤的有效载荷能力，足以完成这项任务。但没有迹象表明这类无人机曾经被运往乌克兰。最重要的是，如果是乌克兰想要封闭道路，根本没有必要部署龙牙，直接利用无人机投掷反坦克地雷就行了，不仅能够摧毁军车，还能连同道路是一并摧毁。除此之外呢，乌克兰还有其他更有效的方法可以从空中关闭道路。今年早些时候，有许多报道称，乌克兰无人机在夜间向道路上投掷了铁蒺藜，这是一种会使轮胎爆裂的尖刺金属物体。即使是小型杀伤人员地雷，其威力足以摧毁轮胎，并且使车辆无法动弹，以便 FPV 或者轰炸无人机完成攻击。目前呢，尚不清楚到底是谁部署了这些龙牙。俄罗斯和乌克兰均没有人对该事件负责，但是按照大兵常理推断呢，大概率是俄罗斯人自己通知不到位搞出来的乌龙。因为如果不是俄罗斯军方干的，他们一定会第一时间指责乌克兰。在美国陆军协会的年度研讨会 AUSA-24 上，莱昂纳多 DRS 展示了最新的配备了激光炮的斯特莱克步战车。新型的 CUAS-DE 斯特莱克
装备了来自 BlueHalo 的26千瓦 LOCUST 激光定向能武器，其可以安装在可伸缩支架上。此外，它还配备了激光制导的70毫米火箭弹、30毫米的 XM914 自动加农炮、M240 机枪、强大的反无人机电子套件、雷达、电子监视设备以及其他传感器和通信设备。综合来看，这是一款功能丰富的多层反无人机短程防空系统，能够发现、跟踪并击败无人机。无论是动态还是静止的，所有这些设备都安装在一辆快速移动的装甲车上，能够轻松跟上需要保护的车队。美国陆军正在寻找在未来几年显著提升其短程防空能力，尤其是应对无人机的威胁。对此，定向能武器是备受关注。本期视频到此结束，欢迎各位留言讨论。我是大兵，我们下期再见。